我要代表团队谢谢所有支持和信任未来的所有的人。今年几大新势力造车企业的表现都颇具看点，未来的市值一度超越宝马，小鹏的现金储备高达362亿人民币，理想 ONE 则在四月成为国内中大型 SUV 的销量冠军。对这几家新势力车企而言，形势一片大好。但回顾新势力车企发展的这几年，可以发现出局者数不胜数。早在2014年就成立的游侠汽车，在2017年就陷入停滞。除了开创 PPT 造车的骂名，剩下的就只有造不出来神似特斯拉的游侠 X。当然，最受争议的还是贾跃亭和他每年都说要量产的法拉第未来。而本期熬夜频道科目7的主角，则是用了一款老年代步车套走66亿人民币的赛麟汽车。本期所陈述的内容均来自于公开资料。美国超跑的开创者，全球超跑的领导者，司令来了。赛麟汽车的故事要从美国讲起。1982年，赛车手史蒂夫·萨林驾驶了由卡罗尔·谢尔比改装的福特野马，参加了 SCCA 赛事，并率领司令车队夺取了从车手到车队再到赛车制造商的全部冠军。地区新赛事上的成功无法满足史蒂夫·萨林的追求，他在1983年创立了司令品牌，然后陆续推出了许多备受收藏家喜爱的高性能改装车型，包括经典的司令 SSC、 中期的司令 S351 和 S281 系列，以及狂暴的司令 S435 等。据悉，保罗沃克生前收藏的90辆汽车中有29辆就是司令的。司令最著名的车型当属于2000年推出的司令 S7， 百公里加速 3.8 秒，最高车速达325公里每小时，是当时世上速度最快的超跑。在冒牌天神、狂野时速、钢铁侠、极品飞车等好莱坞电影中都可以看到他的身影，司令由此登上了超跑制造商的巅峰。但是好景不长，产品上的成功没能掩盖司令品牌在经营上的失误。在2013年，司令传出了破产消息，账面资金只有7261美元。而就在此时，一个名为王小林的美籍华人出现了，他成为了司令品牌所谓的救命稻草。时间倒回到1989年，王小林获得了湖南湘潭大学的法学学士学位，工作不久后就前往了美国继续深造。按照他自己的说法是，他在30多岁就完成了到美国大律师所上班的人生理想，也正是因为这份工作，他与汽车行业结缘。2007年，王小林结识了当时的美国民主党主席特里·麦考利夫，并得知后续美国将大力发展新能源市场，两人一拍即合，共同成立了一个新能源科技公司——绿色科技汽车公司。不过后面麦考利夫溜去继续从政，所以绿色科技落入了王小林的手中。不懂汽车的他找到了仰荣担任汽车公司的董事长，仰荣是华晨汽车的前董事长，他因为2002年的华晨案逃去了美国，王小林曾担任他的律师。人如其名，仰荣很懂金融，王小林则是法学天才，仗着绿色科技公司的政治背景，两人基于就业的移民政策，向有意移民的华人收取额度不低的费用，为他们提供获得美国永久居留权的机会。在2009年到2013年间，他们累计获利 1.4 亿美元，但光薅羊毛不干实业，最终还是被美国政府盯上了。毕竟此前王小林承诺过要向地方政府提供350个就业岗位以及建立汽车工厂，但在绿色科技成立的5年后仍旧没有兑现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司令濒临破产，为了拿出点什么来向美国政府交差，王小林选择了收购司令，而史蒂夫·萨林则因为糟糕的财务情况只能向王小林妥协。最终，王小林以50万美元的低价收购了司令的知识产权、品牌使用权、全球代理权等关键授权。收购司令暂时帮王小林躲过了来自美国政府的危机，但移民就业的老路也没法再走了。而这一年恰好是中国新势力造车的元年，于是王小林把目光投向了国内。第一步便是将司令品牌引进中国，此前国内一直将司令翻译为萨林，为了迎合自己的资本故事，王小林巧妙地把司令品牌注册为赛麟，让自己看起来就像是这家拥有一定成就的美国汽车品牌的创始人，而司令此前的历史和荣誉则成为了王小林圈钱的谈资。2014年，特斯拉宣布公开电动车技术专利，国内掀起了一场新势力造车运动，新能源汽车市场迎来了一个大风口。
王小林在这个时候回国造车，自然备受各地青睐。据他自己透露，四川、广东、浙江等地都曾邀请他过去考察，其中江苏省的如皋市最为主动，提供的条件也最为优厚。在所有的条件当中，最让王小林心动的，除了资金和土地，当属汽车生产资质了。因为只有有了生产资质，这场骗局才能得以延续。这里就不得不提到牵线如皋市和赛琳的一个关键人物庞青年。庞青年是青年汽车的实际掌握者，曾在多地提出了宏大的造车计划，在2019年甚至还展示了所谓的加水就能跑的新能源汽车项目。冰都可以，雪都可以，如果冻成冰了，可以啊，褐色、黑色、乌色、紫蓝色都能用，跟鸡蛋有鼠反身一样离谱。如今青年汽车也是以破产的结局收尾，最终留下的只有一堆烂摊子。在2016年，如皋市和王小林签订了赛琳项目的落地协议，双方共同成立江苏赛琳汽车科技有限公司，并借用青年汽车的生产资质。接下来便到了双方掏钱造车的阶段。为此，王小林在2016年3月3日一天内注册了如皋基泰、南通威盟、南通诗迈、如皋萨林四家公司，并向如皋市提出需要100个亿才能实现量产落地。其中如皋市需要出资33亿人民币，占股 33%。既然如皋市拿出了真金白银，理论上王小林也应该掏出剩下的67亿元。但他却来了一招偷天换日，让他的四家公司将四款车型一共作价67亿元及时入股江苏赛琳。王小林可以说是一分钱没出，就直接套到了如皋市的33亿元。2017年，王小林还试图让绿色科技安排一家中国投资基金购买江苏赛琳权益，最终因为诉讼问题没有完成交易。除此之外，还试图将江苏赛琳和 A 股上市公司南宁巴林科技尝试重大资产重组，以赛琳 S1 跑车获取10亿以上的融资，但该计划也因为中美贸易战带来的不确定性搁浅。转眼到了2019年，同期的其他造车势力已经推出了量产车型上市，有的甚至已经推出了多款产品，但江苏赛琳却还是没有一点动静。王小林需要做点什么来打消外界的质疑，于是便有了那一场在鸟巢举办的赛琳之夜。在赛琳之夜，赛琳不仅请到了杰森·斯坦森和吴亦凡站台，还一口气带来了多款产品，包括超级跑车赛琳 S7、计划量产的赛琳 S1、神似老年代步车的赛琳麦麦和自称超跑型 SUV 的赛琳麦克，甚至还有赛琳方程式。这些车型明显不是一个画风的。作为旗舰的赛琳 S7 其实已经是20年前的产物了，而赛琳 S1 实际上并非赛琳研发，而是来自王小林收购的一个德国小众跑车品牌 Ertiga。Ertiga 的唯一一款产品 Ertiga GT 其实也是2007年的产物。仔细对比的话，不难发现其侧面线条和赛琳 S1 几乎一致。而所谓的超跑 SUV 赛琳麦克则一直停留在 PPT 阶段，设计风格更是和自家的产品相差甚远。最值得讨论的其实是这一台 A 零级小车赛琳麦麦，毕竟这是江苏赛琳唯一量产的车型，甚至还取得了30台左右的年销量成绩。这款产品来自香港的一家低速电动车企 EUATO， 原型是旗下低速电动车 MyCar， 王小林在2010年通过绿色科技将其收购，直到2019年才借用青年汽车的生产资质落地。通过分析赛琳之夜上的四款车型，不难发现除了赛琳 S7 出自史蒂夫·赛琳之手，其他的都是王小林东拼西凑的产物。作为一家老牌的改装品牌，赛琳压根没有制造 SUV 和电动车的经验。不过声势浩大的鸟巢赛琳之夜还是暂时打消了一部分外界的质疑，但敏锐的王小林已经察觉这出好戏差不多要到头了。于是趁着赛琳之夜的余热，江苏赛琳把生产设备和股权质押，一口气套出了33亿元，加上此前如皋市出资的33亿元，王小林66亿已经到手。期间他一直通过妻子的公司和各种手段转移资产。压死赛琳骗局的最后一根稻草是2019年4月27日江苏赛琳前高级法务经理乔宇栋的实名举报。从举报的内容来看，2019年的一般公共预算仅为70亿元的如皋市是真的拿出了66亿给江苏赛琳。江苏赛琳在乔宇栋举报的100天之内迅速枯竭，账户被冻结，位于如皋的两家工厂上海分公司都被南通中院查封，高管和员工纷纷离职，江苏赛琳轰然倒塌。而此时的王小林已经身处美国并拒绝回国，理由居然是买不到回国机票。有很多网友说您是第二个贾跃亭，您对这个称呼怎么看呢？您最近有回国的打算吗？我对您讲的这位先生的话我不熟悉，也没见过他，我到现在已经被取消了十。